第92届奥斯卡刚刚落幕，寄生虫爆冷成为最大赢家。作为颁奖典礼的前戏，奥斯卡的红毯也同样精彩。杨叔今天就来讲讲红毯背后的历史和时尚。一、红地毯的前世今生。最早关于红地毯的记载来自古希腊诗人埃斯库罗斯的《阿伽门农》。特洛伊战争凯旋归来后，阿伽门农的妻子克吕泰涅斯特拉铺上红毯迎接他。在当时，红地毯是为众神铺垫的，凡人踏上去就意味着亵渎神灵。到了文艺复兴时期，红地毯开始作为一种艺术品频频出现。由于文化的交融，上面带有东方的图腾或者是错综复杂风格的图案。由于猩红色的胭脂虫燃料十分昂贵，胭脂红成了只有宫廷大殿才会使用的东西，常常出现在画有神、圣徒或是和皇室相关的油画中。直到1922年，在道格拉斯·范朋克的《罗宾汉》首映式上，电影明星们才开始走红毯。奥斯卡在1961年引入了红毯，而颁奖礼在1964年开始电视转播，令人所熟知的走红毯就此诞生了。二、红毯着装的时尚变迁。如今红地毯不仅仅是地毯的颜色，更是梦想和荣誉的载体。而红毯女星妆发时，也能带你看透半个多世纪的时尚变迁。1946年，第一届戛纳电影节如期在法国戛纳举行。可以看出，具有光泽度的质感波浪大背卷发是那个时代的潮流。40年代末，迪奥 New Look 的发布直接导致了50年代 New Look 风的盛行。到了60年代，女权主义的浪潮再一次席卷欧洲，因此在着装上开始变得更加大胆和多元化，男装也成为潮流。在嬉皮士和摇滚乐冲击的70年代，一切的时尚都充满着一股质感与解放天性的风格。到了80-90年代，妆容夸张、发型哥特一时成为主流。进入千禧年，女星的妆发就会随意很多，而且也更加的摩登。三、红毯着装有要求吗？大部分的红毯是没有主题的，优雅得体是着装最主要的要求。而对于 Met Gala 这种有主题要求的晚会来说，红毯着装要最大程度贴合主题。随着时代发展，红毯也成为明星们表达自我的一个方式。比如2018年洛杉矶和伦敦的颁奖典礼红毯上，女星们用一身黑表达支持 Me Too 行动的决心。红毯上永远不缺才情和疯狂，相当多的明星颠覆了当时的着装规则。但是说到底，博眼球从来不该是红毯的唯一目的。